只要有大鱼，来个大的吧，来个大的吧。那时间只要来大的，脏一点又何妨呢？啊，水脏一点又何妨呢？只要来大货嘛。假如说那个大货连杆啊，大龙飞嘎嘎连杆啊那种，这小地方你看这么小的一个坑一打窝，哎，有大鱼全都跑过来了嘛。怎么那么多泡沫？上面有个造纸厂，然后它排出来的水呀、那种洗那个树皮的水，洗那个胶水啊、树皮啊的水呀、我还感觉我想换地方，我还想换地方吧，好。跑邓紫棋家里面钓鱼了。确实，这个很影响直播这个视觉，很影响那个直播那个视觉。啊，人家一看，人家一进直播间，哎，这什么鬼？怎么这么多东西？很影响观感呢、影响观感，我靠！效果视觉太差了，换地方的扣一。太抠了，扣一都要求要换地方啊。左打一个听线，要换地方啊！哇，这个钓完看一下，这里有那个牛蟒啊，这有这个牛蟒啊，牛蟒啊，咬得我手痒啊！喂！我靠，要换吗？兄弟，要不要换？要不要换嘛？发红的多飞啊，眼睛都发红了。哎呀，我有点不太想换了，不好。啊，兄弟，我不想换了，啊，不换了。哎呀， 啊
不换了，有大鱼不换了。上面有大草鱼，啊，上面有人下网啊。尖飞，大罗非我靠！要么再试一下，这蛙有大罗非啊，这不太好换了。我那臭水沟比较大，为什么没变异？这其实不是什么臭水沟，这是人家造纸厂排出来的水，洗那个树皮的，不是什么工业金属啊，这个工业排水的。你那造纸厂的吗？纸箱子知道吧？那种厂啊。哦，来口了，不能换，嘎嘎来口吧。我先拿点饵料。这也不算什么。这也不算什么污染呐、纸箱难道有毒吗？纸箱没有毒。来了。有大鱼，你管它的呢？你们又吃不到，又不是给你们吃的吧？你们又吃不到。敢喝你就信了，我敢喝你就信了。还默默，这有大鱼啊，净窝着呢。没打到。我靠！发财！哎呦，冒红眼的罗非，哦，你看可以吧？是。哎呀，这条也大，这条可以吃2碗饭吧？好，不得了啊！
哪里污染？人家还喝这个水呢。网络搜索一下，那酒，那小兰的酒啊，他都喝光了。小兰的酒他都喝光了，喝光了吧？我靠！我靠！跑了！哎呀，爽！这没有倒刺的吧？哎呀，没有倒刺就跑鱼啊！哎呀，爽！我，不得了！哎呀，太爽了！哎。昨天那里也是那里排出来的水啊，只是这里是一个发电站出水口，它冲了一下，然后才那么多泡沫的。玩钩子锅，这都是没有倒刺的。骚扰电话。哎，你好，您这边有车卖吗？我们这边有老板在收二手车。你是机器人吗？我这边是负责收集您卖车需求的。你是机器人吗？您的疑问呢，稍后让我们专业的业务经理给。我靠！哎呀，这都小，怎么打啊？我打过来吧。AI 呀，AI 的这鱼很爽，拉得很爽哦。没事啊，那罗非都没有死啊，怎么会有事啊？罗非都没死啊。大罗非呢？什么长寿悔青呢？那必须有口，那相当了。
好像甩不掉，这个蜘蛛嘛，真的甩不掉。哦，发窝子的。招蜂引蝶，欢迎博学傅向西，欢迎微不足道。没关注的小伙伴们可以点点关注哦。来一条大的，来一条2斤的。喂，看到，哎呀，毛这么好，这种长得慢的。欢迎新风凤凰，新风凤凰，哪里没掉过？看动态，我这昨天掉多少，我只没有发而已。昨天掉多少嘛？昨天掉那么多，我只是没有发到动态里啊。欢迎猪666。昨天我哈，金飞就有5、6个，用这个水煮泡面了。你帮我拿泡面，我煮给你看。你帮我拿泡面，我煮给你看。现在不再念红尘，现在我们红尘哥的74点几。欢迎薄荷微凉。我靠！呀，我还是得有那倒刺的，这太小了，勾到又脱了。叫我来给胖子送过去哦。看那有没有钩子吧。我只有这种的吧。鲨鱼都能钓上来的钩子。换钩啊！换这个我不得空间吗？这是钓青鱼的哦。
还军委。我要上去拿烟。这水实在不行，对吧？喜欢钓鱼，其中一部分是感受风景啊。这水这个待久了会不会中毒啊？龙头罗非，红眼的罗非，眼睛红了。没有，这个是发那个纸厂发出来的水嘛。啊，现在在投票，投票换不换嘛？投票。那纸厂啊，那造纸厂啊。这里钓鱼好吃，这有大嘛，有手感啊，钓得爽啊，钓得爽啊。